我都必须跟你做工，这只船来做工课啊！我真正感觉跟你失去啥？我听到的拢是跟你学咯，跟你肯定，你有你，你绝对有你的。除了我妈，林佳伟又是海盗的，你是刚刚过了这么快乐的？你讲啦，我拢用来吃。我感觉你做这个投资，肯定是你特别照顾我，是因为你是我妈一边的关系。拜一到拜五，暗时八点，春风爱河边。